里哥哥总是看了就刷牙。然后老母亲做了些功课，发现多美洁这个液体牙膏太适合傲娇小狗了，品牌还特地搭配了一个这个玩具，直接给它边玩边用，也不用怕牙膏浪费。而且天然成分又是啫喱的质地，可以刷牙，也可以直接涂在牙齿上，缝隙也不放过，抑制 99.9% 的口腔细菌。像我们多狗家庭真的分分钟搞定，方便又省力。一定要注意毛孩子的牙齿健康，早早行动，千万别等有了牙结石才发愁。希望我们的毛孩子都能健康快乐，身体倍儿棒，吃嘛嘛香。